朋友们看，这里来了一架四川航空的，看漂亮的彩绘飞机。好，我们来看降落的飞机啊，朋友们，降落的飞机又来了，看哇，也是四川航空的。好，朋友们看好，好，陆地起烟，反推打开，这架飞机就降落完成了。好，我们看下一架飞机。哎，朋友们看，这边来了一架大货，看东方航空的 A350魔镜侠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架漂亮的彩绘飞机啊，朋友们看，开始过来起飞了。起飞1吨油吗？要这么多油吗？好，我们看一下这架四川航空的彩绘飞机啊。哦，朋友们看，它又停下来了，它又在等降落的飞机啊。我们看一下降落的飞机是啥飞机啊？看在这里。好，朋友们看好，它离我们只有300米了。四川航空的空客 A310。哦，看陆地起烟，反推打开，漂亮、完美、震撼、霸气，是不是啊？好，我们看下一架飞机。我们看下一架飞机啊，下一架彩绘飞机，看国宝几点回来？晚上才回来。看他在等降落的飞机，朋友们，我们看一下降落的飞机来了。看降落的飞机在这里。这不是一架太大的飞机。国航的 A319。好看，陆地起烟，反推打开，漂亮、完美、震撼、霸气，是不是啊？这架飞机呢就降落完成了。我们看下一架彩绘飞机，朋友们看下一架彩绘飞机，四川航空的 A310。看漂亮不，朋友们，这架彩绘飞机。哇哦，看。
好，朋友们注意听，注意看，开始给油了。好看，马上起来了。好看，抬头起飞，大鹏展翅，一飞冲天。好，这架飞机呢就起飞完成。朋友们，我们看下一架大飞机，目镜小看，哇，东方航空的目镜小看。好，朋友们，我们来看一下降落的飞机啊。哇，国航的看，国航的 A319。好看，落地起烟，反推打开，哇，漂亮看。好，朋友们，我已经听到东方航空的这架目镜小，它发动机的轰鸣声了，看，它过来了，朋友们看好，大飞机过来了。哇哦，看大飞机就是不一样，看。3504的。好看，马上起来了，朋友们，大飞机，东方航空的 A350目镜侠。好看，抬头起飞了，抬头起飞了，朋友们，这架东方航空的目镜侠看就起飞完成了，它就这样慢慢的飞向天空，飞向遥远的地方了。好，我们看下一架飞机。